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双击加关注，找我不迷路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给一位临沂的大哥来维修一块这个东城12伏的一个电池包。据这位大哥说呢，这个电池用的时间比较久了，现在呢出现了不耐用、充不上电的这种情况啊。像很多朋友经常使用这个电动工具的，都会出现这种情况。有的发现它坏了，直接就丢了，其实呢这样还是比较可惜的。它这个呢拆解啊也是比较简单的，它也可以走底部，但是一般我们维修呢都是走这一边拆解啊，走这边卡扣这里，这样去拆才能更好的去帮它拆掉。拆解呢，我们只需要一个薄一点的刀片呀或者撬棒之类的，把这边给它撬开，然后就能帮它打开啊。下面我们就是来慢慢的撬，一定要走这边慢慢的撬啊，给它撬出这个缺口来。然后再来整这一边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来拉，是不是？这样呢就已经取出来了啊。这个顶部这边怎么这么紧呢？这样呢，我们才把它拆开啊。它这个容量呢是一个单节容量1500毫安的，容量非常的小。大家看它这个电池还是比较新的，但是呢就已经出现了不耐用、不充电的情况。所以说呢，有时候我们买这个电池啊。也不是说它的容量非常的大，所以说呢，要想让它后期更好用、更耐用的话呢，只有帮它升级扩容啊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是来帮它把这个电池拆下来。拆之前呢，把这边给它撕掉。这个时候我们来帮它拆掉。这个时候呢，它的一个主板我们就拆掉了，后期就是一个这样的啊。大家看，它这个容量是1500毫安的，质量呢可能也是比较一般啊。它这个呢应该不是一个原装的一个电池啊，可能是后期匹配的。为了让它后期更耐用呢，我们得给它更换成这种进口电池 LG， 单节容量2500，也就是它原来的1.5安变成了更换完以后变成了一个2.5安的一个容量，这样呢它后期使用会更耐用。更持久啊，帮它进行一个连接。这个我们固定好之后呢，我们再来安装它的主板啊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帮它把这个顶部连接起来。大家看，这样我们就连接好了。连接底部的时候，我们要把这边给它贴上绝缘，防止呢后期短路。绝缘这一块我们一定要给它安装到位，这样呢我们就可以来帮它进行一个连线。好了，直到目前呢，这个电池我们就给它修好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来测量一下它的电压。大家看是11.87伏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给它进行一个放电测试，看看能不能正常的放电。大家看一下，放电呢是5安，放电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啊。只有这样，这块电池才可以正常的使用。东城啊，这个电池跟什么大益啊、牧田，它不一样啊。它这个接口啊，充电接口要给你搞很多啊。
尤其像一些朋友如果没有这个充电器，自己拿这个充电器去充电的话，很有可能会导致主板烧毁啊。因为你看它这边有3个触点，这边有2个触点，你不知道的话，是不是就很容易去导致它损坏？所以说呢，大家如果没有原装充电器的话，也尽量不要去尝试给它充电，万一一根线搭错了，是吧？再把主板烧了，就比较麻烦了啊。这样呢，这个电池就已经满血复活，后期呢要比它原来这个电池要耐用很多。总共呢，这位大哥拿来了3块电池，由于3块都是一模一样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随机的更换1块，跟大家去分享一下它的一个操作流程、维修的一个过程啊。方便呢，大家以后再遇到这种情况，自己也能轻松的帮它进行一个维修啊。这样呢，这块电池就已经满血复活了啊，是不是要比我们发现它损坏了直接丢掉要强上很多？大家如果手里也有这种电池出现损坏，也可以尝试给它进行一个维修啊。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位大哥的支持跟信任。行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